那麼现在我們來到山上啊，来到山上的话，昨天去建設這個公交車站牌的時候，我發現了一個問題啊，我們沒有為這些乘客去制作一個遮陽棚，是吧？正好公交車來到了，看一下能不能把這些乘客全部帶走。啊，還差不多，30名乘客，那說明它是夠用的。我們現在打開這個出租車的選項啊，建設這個等候站的話，需要我們先解鎖這個出租車的調度站。哎，我發現這個出租車的調度站，我們是可以把它放在山下的，直接把它放在商業區的旁邊。正好我們這個地區啊，現在5000多的人口，還沒有一個出租車。咱們再來到山上，把剛才的那個遮陽棚直接放在這兒。哎，這格能放得下來嗎？先試一下，如果穿模的話，咱們可以把它稍微移动一點點，這樣是沒有問題的。OK。你看，某些乘客啊，如果說刮風下雨的話，那麼他們就可以來到对面，然後再幫我點站。不知不覺來了這麼多市民，哇！咱們來看一下啊，這個纜車過來19名乘客，下一趟是5名乘客。我相信啊，這個纜車它在出發的時候基本上都是滿員的，因為我們這個地區啊和山上它的距離有點太遠了，走高速的話可能需要走3天。坐纜車的話，只需要坐2天半。鑑於昨天我們去建設那個商業區的時候，把這個城市給搞破產了。那麼現在呢，我們想辦法把這個山坑給利用一下啊，給它灌上水，然後我們再捕點魚什麼的，是吧？先把這個刷子的大小調成0.1 ，OK。然後再把遊戲繼續啊，我們檢查一下這個水源。哎，好像這個水源裡面的樹木是不是得提前把它給砍了？我們要讓這個天坑看起來乾乾淨淨的，差不多這個高度是不影響的。然後再研究一下啊，我們如果說捕魚的話，還需要在旁邊去建設一條工業的道路，方便我們的漁業從生產、加工再到出售，最終為我們的這個城市帶來盈利。那麼現在我們打開這個2車道的公路的話，就可以強制一個地面了，可以讓它提前走在這兒。就這個坡道看起來有點不太合理啊，這個節點太高。咱們可以把這個建築先建設好了以後啊，再去慢慢的調整。然後我們把這個分岔路口沿在這兒，560差不多了。去檢查一下，捕魚業現在已經解鎖的建築有這個捕撈港口，咱們直接把它放在這個天坑的旁邊。OK， 來看一下效果。哎，感覺還可以啊。這是一個天然的小池塘。使用捕魚路線來創建一條水面循環路線，那麼我們讓這個船只呢，可以圍繞着整個湖面去走一大圈。來，咱們檢查一下啊，這是我們這個城市的第1艘漁船。它的裝載效率啊，現在已經達到11%了，說明剛才我們為它繪制的這個路線肯定是沒有問題的。現在使用中的貨物卡車沒有啊，因為我們還沒有為它去建設這個魚市場，可以考慮把這個魚市場建設在我們居民區的旁邊，直接把它放在商業區，它的噪音污染是影響不到我們的市民的，也方便我們的市民來到這邊購物，是吧？然後還有一個魚類加工廠，咱們可以把這個加工廠呢放在捕撈港口的旁邊。把它建設好了以後，哎，咱們去檢查一下這個貨車啊，這个貨車應該是我們捕撈港口的。返回中，運魚卡車。按照這個正常的順序呢，它應該是先把這個魚類呢放到我們的魚類加工廠，然後通過魚類加工廠再把它變成貨物運送到我們的魚市場。基本上我們這個魚類現在已經恢復正常了。咱們可以檢查一下山下啊，這個時候山下上周售出的魚40條，這說明是沒有問題的啊，已經有一部分買家來到這個位置了。